办公室双手上靠背，两名刑警架着步出警局，记者涌上前追问，他低头一语不发。就是这画面，社工师被推出来当箭靶，引爆网友怒火。只是前一天，儿福联盟开记者会，先为社工发声还价。这个保姆说，他照顾了两个孩子，其中有一个孩子生病，是不是个延后来访视？我们的社工人员就相信他。每一次的访视我们都有照片，那这一些都已经都呈报给检察官了。强调社工都有访视，只是被施暴保姆骗。不过话锋一转，董事长竟然要社工自己勇敢面对司法。请社工，他就是要直接去面对司法，因为司法现在也对他的一些过程啊、一些流程啊等等，我们是认为说你就是要直接勇敢的去面对。记者会当场将责任甩给社工个人承担，让全台社工师团体群起激愤。虽然事后儿盟品牌经理出面澄清，儿盟绝对会陪伴社工一起面对，但男童亲友显然不能接受这个说法。我对儿盟联盟陪的这个记者会，感觉就是一点诚意都没有。请问你们的社工是包案的吗？接了这个凯凯的案子之后，从头到尾你们这些高层也没有督导，什么都没有，都是由他一个人处理的吗？难道你们这些高层没错吗？案件进入司法程序，社工师如果有业务过失，法院会给个交代，但让社工扛起所有责任，涉案网的破洞永远补不起来。这个题目刚才从代表用检给到现在，我们看到了大家来宾都说台北市社会局应该要负最大的责任，但事实上基层的社工人员也是很辛苦，还有包括了这次的儿福联盟也是必须被检讨的对象。其实很多时候事情发生之后检讨改进会让整个的状况更好。我们也知道这事情发生之后可能有一些所谓的慈善单位的募款可能会受到一些影响，但问题是事情发生面对它，这样台湾的社会安全网才会更完善。其实这件事情就是发生在是新北市，凯凯他是新北市的人，是新北市社会局媒介给儿福联盟，没借给儿福联盟，他是等待出养，好，那等待出养的过程当中呢，那儿福联盟呢，他就是找了这个台北市社会局认证合格的刘姓保姆，来这个照顾这个凯凯，那所以是从去年的九月份开始，这个凯凯就是由这个刘姓保姆来照顾，那你看嘛，从去年的九月由他照顾，然后到这一个去年的十二月的事发生不幸的事情，这四个月的时间，那儿福联盟理论上这个社工诚信的社工，他每个月都要访视，每个月访视，那只有九十十一三次都有去，十二月要去访视的时候，这刘姓保姆就说啊，他有这个照顾了另外一个幼儿，因为感冒怎么等等，就没有让他访视，那结果就在十二月份的时候就发生悲剧了。那所以呢，你说这个儿福联盟的社工有没有责任？他有这个责任。那第二个就是说，台北市社会局有没有责任？也有责任，因为台北市社会局他只有在九月份的时候访视过一次，剩下的十、十一、十二，他都没有跟着去访视，所以台北市社会局也有责任。那你说新北市社会局有没有责任？我看新北市社会局也把责任就推给说啊，因为我们已经媒介给这个儿福联盟了，所以呢跟他们就没有关系了。可是当时是这个当他要这个转介给儿福联盟的时候，其实这个凯凯的阿嬷他是有争取监护权，他就是说他希望由他来照顾，或是由他所熟悉的保姆来照顾。但是呢，这个新北市社会局就认为说，这个儿福联盟他们我不知道，可能是更有资格，或是说更有条件来照顾凯凯。所以说呢，这个在我不知道说是不是违反这个阿嬷的自由意志之下，就是决定说这个出养这个过程是由儿福联盟他们来做处理的。那所以说这样谈下来，那其实这个新北市社会局、台北市社会局还有儿福联盟这三个单位其实都有责任，也都逃离不了责任。那所以说像我昨天在这个总咨询的时候，我就问陈金仁院长啊，好，那就是说那这个责任是中央的还是地方的？好，那他就说因为中央来协助地方来把这个社会安全网的破洞把它补起来，因为这个是双方的社会局，必须要去处理的。我以前也当过新北市议员啊，那我也知道说当这个高风险的家庭，他不论是这个要这个找保姆或是说要出养，这都是由地方的社会局来做处理的，然后是跟中央没有关系。中央是编了很多预算，编了很多预算是给地方的社会局，他利用这些预算来把这个社会安全网把它建立起来的，所以地方的社会局都是属于执行单位。那所以说今天
这个新北市的社会局也不要说把这个责任推给这个台北市社会局，那台北市社会局呢，不要把责任推给儿福联盟啊，就说啊，这个已经都是儿福联盟吼在做处理的。但是你不要忘了，这个刘姓保姆他是属于这个你们认证的合格保姆，那为什么是你们认证的合格保姆，最后变成这个杀人的凶手？那难道台北市社会局他没有责任吗？儿福联盟当然更有责任，因为这个是你们照顾的。那这个四次的访视过程当中，现在疑点就在于说，那到底这位诚信的社工有没有真正去访视？我相信这也是检调去调查的。但是我反对就是说，昨天这个台北市警察局就这个把这个诚信社工吼，就是当场铐上手铐，然后再好像是当众游街示众一样，就是说啊，你看这个杀人凶手就是他，不是杀人的是现在已经被羁押在里面的刘姓保姆嘛？所以昨天这个动作，我相信也让很多的社工的人员觉得说，我们已经做了那么多事情，我们也很辛苦了。但是他们不是戴罪羔羊。那我说这件事情，当然现在台北市警察局他也认错了，也道歉了，那甚至也借了这个申诫。但是我相信，对于社工人员来讲，他们已经承受了很大的压力。社工人员他们是低薪，压力大，流动率高，而且他们在探视的时候，并没有任何公权力。如果今天保姆不给他探视的时候，他没有公权力说，哎，我一定要看。真的也没有，如果他真的有去看的话，他保姆给不给他看，他也没有说公权力说，哎，我一定要看，没有。这就是社工人员他们在这个每次在探视的时候最遇到最大的困难，有时候还会被凶。所以有时候我们那时候也知道说，这个社工人员有时候还要带警察去，因为他们有时候去一些高风险的家庭，他们就必须就说，如果有警察陪伴他们的话，他们会更安全。这是社工目前所遇到的责任。那双北市长当然有责任啊，双北市长我看这个在康桥小学哈学校这个校车翻覆事件当中，你看侯友宜哦，你看这个蒋万安在第一时间马上就去医院就去探视了，就是说啊，这因为是康桥这个学校的学生，好，校车翻覆了，那还好没什么事情，好，就轻伤而已。但是这件事情呢，凯凯被虐身亡的事情三天了，那请问一下侯友宜，请问一下蒋万安，你们有向这个关心康桥的孩子们来关心这个凯凯吗？我相信没有，大家都是看在眼里，就是说这个比重实在差太多了嘛，因为不能因为说凯凯他是一个高风险家庭的孩子，然后这个没有社会太多的关注，那结果呢？蒋万安跟这个侯友宜一样啊，那就是漠视这个虐童案的发生，那所以双北市长的责任也是跑不掉了哈。那所以接下来要补破网，我看这个不管是这个我们卫福部，还有地方的社会局，就说好，那这个探视访视的过程的次数一定要增加，因为台北市社会局很明显的，他们访视这目前四个月只访视一次。那这是有问题的，所以社会局跟这个社工一样，跟所谓的儿福联盟的社工一样，都没有做到该做访视的条件。社福联盟的社工至少去了三次，那最后一次是被挡下来，然后呢，社会局没有做，台北市社会局只访视一次。那这个也有问题。那如果说今天不论是这个儿福联盟的社工或是台北市社会局的社工，他们有真的去访视，然后看到说这个凯凯这几个月的变化，我相信啊，一定会觉得说啊，这孩子跟九月份刚送去的时候不一样的哦。不论是说他遭受到这么大的一个虐待，我相信在身心的状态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小孩子是很敏感的，你如果跟他互动，你跟他讲话，你跟他玩的这过程当中，你会觉得说，哎，这孩子如果没有问题的话，他是会用微笑就来这个回报你的。但是今天不是哦，今天就是光是看那个照片，你就发现说，哎，这个凯凯已经这个。他的神情、他的表情都已经是呆滞了，跟一个一岁半的小孩哦，健康活泼的、蹦蹦跳跳的小孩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如果多一些同理心、多一些爱心，在访视的过程当中，能够多跟这个小孩，如果有这个互动机会的话，我相信社工按照他们的专业训练，应该在第一时间就可以看得出来的啊。但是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就是说这个照片说、啊、孩子有凹洞，这个孩子这个什么 OK 怎么样啊？但是社工也相信说啊，这个是不小心自己去撞到的。那我认为这个都是儿福联盟好、哦，他必须要去检讨的。那甚至这个出养制度也是啊，出养制度现在卫福部也说这个现在在等待出养的孩子有400多个，那现在也都暂停，好，这儿福联盟他们有关这个要出养的这一个手续。然后呢，这个在400多个的出养的孩子里面，其中有200个是属于3岁以下的小孩。那我认为就是说，你必须要现在就关心这些小孩，这些这个在3岁以下等待出养或者是已经出养的小孩，
他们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我觉得是地方的社会局马上要去了解的。我补充一下，那么刚刚有关于这个等于说社工上手铐移送的事情啊，为什么会引起轩然大波？包括社工的工会啊，包括立法委员啊，大家都有很多的这个等于说愤愤与不满啊。因为现在好像是要把所有的责任全部就推给这个女社工哦。那女社工到底是有疏失还是怎么样？现在必须要由这个检察官这个地方呢把它给查明啊。可问题是，你看我们台湾对于很多的这个嫌犯呢，事实上呢是非常忧郁的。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好了，这个女社工现在目前为止可能所受的刑罚是过失致人于死，跟这个所谓的伪造文书啊，其实她的罪行都不重哦，5年以下有期徒刑啊。肯定要知道，最近这几天刚好密集在审理的高虹安那么贪污案，高虹安贪污案，请问当时在调查局那么接受侦讯，移送到这个地检署去接受这个等于复讯的时候，请问有没有每个人都上手铐？高虹安没有啊。那为什么贪污罪7年以上的罪没有上手铐？特别礼遇他吧。那为什么这个等5年以下的案子要上手铐？这就是为什么文山二分局必须出来道歉的原因，因为是一个比例原则，还有在那么社会的氛围之内，不能把所有的责任全部去推给一个女社工。今天的确，高雄市长高虹安的这个涉嫌贪污案的进行审理。那刚刚瑞德哥特别提到说，为什么是不是社会的观感认为有特别礼遇高雄市市长啊？不，新竹市市长高虹安。那今天针对于所有在侦讯的过程当中，所谓的就是高虹安有要求助理要泼咖啡灭证这件事情，高虹安面对记者的问话，他没有回应。我们稍后回来。